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大黑又推车了。看，今天这是一上午找着的好东西，拍了个造型，给你们拍个段子。出发，继续找好东西去。隔老远就看见一个好东西，哇塞，看，又一个大黑的推土机，猫眼螺，好久没有过一把手瘾了。来，哎呀，这水呢？哔，哎呀，收了。哇塞，在这个位置看，又发现了一个，哦，好东西，大月亮贝，好大一只，收了，嘿嘿嘿嘿，在这儿，哎呦，又来了个好东西，这犀利，大鲍鱼，收，我的天哪，这是一个大白菜吗？哇塞，这什么好东西？哇，这个在直播中，老铁们来我直播间，好，赶紧抓一下。